我想起来取名了，叫 Riding on the Ground， 就是意思就是说，就是有点像骑马，然后在一个广大的原野奔驰的感觉。那这首创作其实是我们真的很久没有看到，它是我大概高中快大学的时候写的，所以已经大概快10年前了，不然透露年纪。对，好，就是那时候因为相信大家如果像因为这边很多大学生嘛，你们都有经历过联考，经历过很多考试，那可能在这个考试的过程中，或是做任何事情，可能会有很大的压力。那时候我就是要考大学，会有这种升学压力。那我就想象自己就是说，骑了一匹马，然后在一个广大的原野，然后奔驰的感觉。对，所以就奔驰到一个没有压力啊，然后我没有喧闹的一个世界，一个境地。所以大家刚刚在听这首歌的时候，不知道会不会体会到这种感觉，就希望可以让大家体会到这种就是到一个没有压力的国度。好，那接下来第二首歌的话呢，等一下。好，第二首歌的话呢，要弹的一首歌是一个钢琴的改编的曲子。那这个钢琴的曲子是一个很有名的一个 Winner Hill 的钢琴家叫 Fernando Ortega。对，那这个钢琴家他就是主要是 Winner Hill 这个厂牌，它是一个很有名的一个唱片公司。那在早期像有在弹吉他的应该知道 Michael Hedges 是这个的，这个是我的超级偶像，就是钢琴界的，像这个拍击棒就是他发明。对，那这个公司他在大概1970年，1970多年的时候，有个老板叫 Willie Kerman， 他创立这个公司。那他们主要都是发行像一些这种fingerstyle 专辑，所以这种 fingerstyle 早在国外好几大概30-40年前就已经有了。对，那这个厂牌我觉得还不错，就是各位如果喜欢这类的音乐，那其实像李吉他他们有卖有代理像Kenny Red， 或者是像 Sody Air， 或是 Winner Hill 的这些吉他手，大家都可以多去听一下。好，那这首曲子的话呢，是一个钢琴曲，然后我把它用一个Open D 的调弦法做改编。好，那就是就是大家可以回去听听看钢琴的版本。这首的曲子叫 As for Us， Us 嘛 ，As for F O R， Us 就我，对。好，那这首歌，对，不好意思，不太会介绍，对。好，那大家可以就是上 YouTube 可以听一看有钢琴的版本，然后吉他的版本，我有没有录一下？啊，有，对，想起来，不好意思，记忆有点差，有，所以大家可以听一看，就是钢琴的版本跟吉他的版本那种感觉。然后像这种 fingerstyle 就是很多时候我们都要做一些调弦啊，然后去营造一些空间感，所以有点就是颠覆大家这种传统自弹自唱，我们一般都是调什么 E A D G B 嘛，对，那但是 fingerstyle 世界我们会做一些这种调弦法，好像刚刚那一首前面两首歌就是也是用这种特殊调弦的。Thank you.